辽村的韦酒十分有名，取用当地的一种香糯酿制。今天的这坛韦酒是潘银少酿的，已经窖藏了7年。体现群体协作和分享的长街宴，作为非物质文化遗产，正在受到世界的关注。大山里的民族在贫瘠的山地创造了美味的食物，这得益于他们面对高山的智慧。但要想在汪洋大海里有所耕耘和收获，却需要具备另外一些超乎寻常的技能。王德峰是一名新入行的潜水员，他的师傅王书辉虽然也同样年轻，但已有15年的潜水经验。现在是夏季，但这身装束仍然不足以抵御水下的寒冷。今天是王德峰职业生涯的第一天，王书辉将引领他完成这次不寻常的旅程。他们的工作是寻找一种珍贵的海洋生物，这只海参正在静静地沉睡着，但他的夏季休眠计划不得不提前结束了。獐子岛，黄海北部一个不足15平方公里的岛屿，却因为海域里的物产富甲一方，碧波之下生存着一个兴旺的群体，被中国人视为海中珍品的海参、鲍鱼、海胆等无脊椎动物占据了其中的多数。纯净的水体和活跃的洋流造就了它们非凡的品质。这是一个陌生而又新奇的世界，但德峰却无暇顾及。30米的水深对一个初来乍到者会有很多不适。在水底下，假如说没有太阳的时候，在底下喝呼呼，他也害怕，有一种恐惧感。拉着他的手的时候，你自己都感觉是他在水底下那个手啊非常僵硬，真嘚瑟。海参的家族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6亿年，但迄今为止，除了西班牙人之外，世界上只有中国人善于烹饪海参。这个历史甚至可以追溯到2000年以前。但书辉师徒采捕的海参并非此地的土著居民。3年前，数以亿计人工培育的海参幼苗被播撒在这片水域，它们和野生同类的成长轨迹完全相同。以相同方式进行海底播种的还有鲍鱼、扇贝、海胆等数种海珍品。今天獐子岛2000平方公里的海域已经成为中国甚至是亚洲最大的海洋牧场，这是人类和大自然的携手合作，以最小的生态代价实现了耕海牧渔的理想。海产品对我们的生存至关重要，它为中国半数以上的人口提供了主要的蛋白质。海参在中餐里的代表莫过于鲁菜的当家菜葱烧海参，山东特产的优质大葱是这道菜最重要的辅料。富含蛋白质的海参炖煮后变成胶状，柔顺香滑，并带有浓郁的葱香。而鲍鱼是当今中国另一种高端海味，它的发迹史要大大晚于海参，算是酒席上的新贵。海产品丰厚的利润推动着今天的闯海者，
每天清晨都能看到他们忙碌的身影。上船先打一会儿。采捕船被安排在不同的作业区。这片海域洋流异常活跃，这流速大的时候下到底了，那真是飞沙走石，人都会流走了，那个流速都顶不动。然而环境越恶劣，回报也越丰厚。在水流湍急、海藻丛生的岩礁上，栖息着最鲜的海味鲍鱼。鲍鱼喜欢藏身于礁石缝隙，这并不是采捕的好位置。鲍鱼是攀岩高手，它们宽大的肉足，吸附力高达200公斤，即使在狂暴的海浪中也能紧贴着岩石，这是采捕异常困难。看见这个鲍鱼觉得够规格了，就紧贴着礁石那个边儿，一下子把它扣下来，几乎就不能扣第二下了。舒辉师徒在潮涌中劳作，而岸边已经迫不及待地展示着他们的收获。有一种海珍品并不在其中，因为属于它的季节才刚刚到来。45岁的王厚喜正在准备职业生涯中的最后一次入水。他是一名重潜员，铅块、头盔以及铁头鞋加起来超过50公斤的负重，让他能够深入到水下40米。海胆是一种古老的海洋生物，但它被列入中国人的食谱仅仅只有30年，这与日本料理在中国的流行有关。海胆最原始、最受欢迎的方法是生食，这源于它坚硬刺壳中的海胆黄，这种美味只在每年的6到8月份才会出现。